我的东西吧，是你的东西。就是怎么说呢？因为现在市场上面，像杯子啊，然后首饰，其实小雕塑摆件就是小东西，其实很好卖，因为那是在集市嘛。所以像大的，比如说瓷版画啊或者什么的，还是在陶艺街或者店里边会比较畅销。在集市上面，大多数人会为一些小摆件什么的小东西买单吧。因为都是游客，大部分是游客，然后游客来了都希望带一些小的纪念品回去嘛。我叫汪璐，然后我是12年来济南镇上学，然后毕业了就一直在这学的是陶瓷设计，然后毕业就一直在做和陶瓷相关的事情。很多学生在上学的时候也会自己出来，就是单另在，比如说学的某专业里边的某一项是自己感兴趣的，就会出来租一个小房子当工作室用。然后可以在里边练习自己喜欢的嘛，然后也有很多毕业的，就是像我这样在这边创业的，然后在这边租了工作室做自己的事情，做自己的事业吧算。为什么我们会留在景德镇，也是因为景德镇像陶溪川那种集市平台特别多，就是其实外边的学生都挺羡慕咱们这边的学生，因为我们这边做手工艺，手工艺品自己做出来，马上就可以去投放到市场上去，就可以产生利益嘛。就是济南镇有很多这样的平台，就只要你有想法，你有自己的技能，你去做东西，你很快就可以投到市场上去，谋取盈利这样的。平台很多，陶溪川现在在济南镇算是一个特别大的平台，可以帮助到很多大学生吧，把自己的东西转变成利益的东西，把自己想做的。但是市场是这样，就是它，你真正自己喜欢的还是小众的，并不是被所有人接受的。只有市场化的东西、商业化的东西才是被接受的。可能你慢慢做着做着，你一开始是想做成这样的，你想做一个大艺术家吧，你想做跟别人不一样的吧。但是你在这，就是有很多环境因素嘛，你会去做一些，迎合市场的东西吧。我觉得看人吧，有的人可能还在坚持，但有的人就已经在转变自己的方向去做一些迎合市场化的东西了吧。就是自己去做的，按照自己想法去做的东西，然后我放到那个市场上去，发现它就是不是被大众所喜欢、所接受的。就是很小众的东西，因为每一个人都有自己的想法，都有自己的审美，对不对？然后在市场上待久了，你就会了解、知道什么样的东西是畅销的，什么样的东西是受大家喜欢的，你就会去做，你就会去做一些畅销的东西，因为还要生活。很多人就会看到你的东西畅销，然后人们就会去仿造你的东西去做。就比如说你这个东西是你自己手工做的，他们就会去拿你的东西翻成一个模具做的，然后价格低于你，然后它的量大于你，然后它反而赚钱的是它，很多这样的现象，景德镇一直都有这样的现象，是一直以来都有的。怎么说呢？就是第一感觉很重要，就是眼缘吧，就是看什么东西都有一个眼缘的感觉吧。第一感觉给到我觉得 OK，然后我再会去从它的工艺性啊，然后一些各方面的去感受这个东西到底是不是好的还是不好的，其实都没有说好不好，就是看自己个人吧。一个大家，一个大师的东西，即使他们的工艺性和一个普通的手艺人的东西，即使他们东西是一样的，就是画法呀、技法呀，或者是各方面都一样，但是人家有那个名字在，人家就会翻上很多倍吧，就是你想象不到的，因为它是有收藏价值的。我觉得差不多了，还要补充什么问题吗？够了够了，你好，差不多了，差不多了，谢谢，哎，不错。OK。